说到娱乐圈的这个感情事儿呢，闹得风风雨雨的，多半是平时高调太引人注目了。有道是这个小心驶得万年船，低调两个字一定是艺人们的上乘法宝。虽说啊，这个郭采洁和杨佑宁感情稳定，人家都奔着结婚去了，但是这出席活动呢，似乎还是要避一下嫌的好。那另外呢，有这个国际大导演李安做爸爸的李纯呢，也只是让老爸做了他的幕后军师。来看一下。这次跟采洁合作，这一次我蛮好玩的，对，然后对啊，就是可以再一次合作，其实也很开心的、哎呦喂，说得这么官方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们不太熟呢，但你这害羞的小表情可是暴露了甜蜜的小心思啦。不过这整场都搜寻不到采洁的影子，难道为了避嫌共同出席个活动什么都不愿意了吗？哦，没有没有，他自己他在上海有工作嘛，对，所以他今天就没办法来。不管是忙工作还是忙避嫌，低调绝对是硬道理嘛。瞧瞧李安大导演的儿子李纯，就算是个享誉世界的老爸，也是低调谦虚很内敛的哦。现在跟很多美女的面前，需要讲两种语言，让我们紧张。虽说早就有参演好莱坞电影《最后大丈夫二》的经验，但首次担当主角难免有些压力山大。好在有位国际名导爸爸，不知道会不会传授点法宝呢？当然有，也是一样，就跟所有的家人都在讨论那个年代的感觉。有道是虎父无犬子，由李安大导演做幕后军师，找感觉神马的一定不用担心啦。娱乐新天地综合报道。